今天早上煮了一锅粥，这么好的一锅粥没有东西送，真的是浪费了。于是我上前买了一点鸭爪，还有从朋友那里拿一点瓜皮。今日伙食呢，酸笋炒鸭脚，还有这个炒瓜皮。这个鸭爪洗净后冷油下锅，盖上盖子，在它噼噼啪啪的声音变小之后，打开盖子撩动它一下哦。这个鸭爪呢，不用炸的那么干啊，给它起泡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了哦。给它捞出来。然后准备一个高压锅，来点水，倒入鸭脚，来点盐、姜、酒去腥，再来点白醋、八角、香叶、干辣椒，盖上盖子，上气计时压它20分钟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准备一下配料：蒜米、酸笋、辣椒，还有这个紫苏，简简单单。峰，你的手机呢？拿来，我打个电话先。您好，您的电话已欠费。哎，你的手机都停机了。那我交个话费先。等下，刚好我知道一个充话费速度快还能领优惠券的地方。这么划算，在哪充？就在抖音商城，直接点评论区就行。我还给大家争取了专属话费券，领券充更优惠，最高可领2元话费券。鸭脚1开2。先把酸笋炒干水分，再把酸米泡椒爆香，倒入鸭爪，再倒入煮鸭子的汤汁，酱油、蚝油、盐，再来点生粉水，最后来上灵魂紫苏，翻炒均匀，关火出锅。老规矩，粉丝先吃。软烂入味，轻松脱骨。在农村就是这样了，有什么吃什么，特别是会自己动手做的。这瓜皮都可以醉3个人。吃饱先安排8加1，可以吧？能？香啊嘛！夏天不吃粥吃啥？是不是？这个瓜皮亮啊，真的。哇，这瓜皮都喷了。这鸭爪不是下酒菜，好吧？吃饱再喝。没错。